好，你的人生其实去年有一个很重要的转捩点。当然，从此刻的时空来看，往回看，现在台湾要升高中的现在的这些学生碰到很大的升学的问题。当然，从此刻往回看，觉得那真的是一个很正确的决定。可是我们很想要问，那时候杨照老师还有李奇瑞，你们是下了怎样的决心，决定就不要再继续在台湾升学，然后跑去德国学音乐？我觉得要念书，当然要念书，可是要用对的方式，就是我觉得对的，我自己要觉得我有在用对的方式，我没有在浪费时间，因为我去了之后我还是必须念书。对，可是我想试试看，因为我都有听说国外教育蛮不错的，对，就是用比较正确的方式在学。像我现在在中学，我需要花很多时间，我是也还是要需要花很多时间要读懂，可是我就觉得自己花那些时间比较值得。对。李奇瑞在钢琴大赛中夺得过无数次全国第一、第二名的好成绩，两年前还顺利考上国内首屈一指的国中音乐班。奇瑞的同学个个都是音乐自优，但他们在学校仍得应付琳琅满目的学科考试。大家都觉得会考好像会考比较难。就在盛夏之后，北中南东六个孩子在十二年国教正式上路的关键时刻，有人选择了离开。我很喜欢教他，那是很聪明的学生，可是当然对他可能比较好是离开。这里当时不错，可是那课是很多，所以比较没有时间练钢琴。魏德富伟老师是个德国人，所以其实魏老师已经给他很多关于如果你不在台湾学音乐会怎么学。Nur leider wird man es nicht produzieren, weil die großen Ölkonzerne das Projekt bekämpfen werden. 今年年初他开始去上德文，他想要知道他会不会考得上。但是如果他考上，他要在台湾念完国中，毕了业之后他才要走。如果可以的话，就是可能但还是要念书，可是不用那么不要那么紧，然后让我们有就是比较多时间可以好好练琴，专心练琴。让他决定提早一点走那关键是什么？国三考试，他不想再花时间这样准备考试。你们有要帮我办欢送吗？不用了啦。李奇瑞决定提早一年飞离台湾，远赴德国汉诺威音乐学院追梦。现在再回去看一年前的这个影片，我们刚刚其实棚内讨论好多哦。对，奇瑞你，你刚刚说其实你不是不想，考试，只想练琴。我不是这个，我觉得我在那里面解释的没有很清楚。我那时候。你那时候中文比较差，真的真的，你那时候中文比较差。去了德国之后，德文比较回来，回来中文讲的比较准确一点。因为我那个里面讲的变得好像是我是一个只想练琴的人，我觉得在台湾就是要一直念书。其实我的意思不是那样，我的意思是说，在台湾变成，假如我要考升学的话，我也会变得要练琴嘛，升学考也要考音乐班，也会变得要练，就变成练琴、念书、睡觉、吃饭。就变成只有这样固定的生活。我觉得生活中还有其他的事情，因为我那时候会这样觉得，就是觉得国三变得生活没有生活。对，那我觉得生活中每一年每一个就每一天都很重要，都不能就这样才叫浪费。我觉得，所以我那时候就觉得说，可能我在国外
因为我有听说上学不用上那么久嘛，嗯，然后还有一些就是可以还有我生活中的其他事情，然后还要练琴，也要念书，对，还有其他还有一些时间，是就觉得在台湾这不可能。那个时候你有问爸爸说怎么办，我要怎么决定，我要留在台湾或是去德国吗？对，我就是我有问， 我算是有问他的。他哪他那那哪叫做问？你你是来问我说，我就是想要念到国中毕业。其实我想要的，我他没有他没有，我突然问我这种问的方法，我都是想要他说，对啊，我也觉得这样才对。其实你是其实只是想要父亲附和你，对，其实是一赞成你的意见这样。我觉得有很多人认为说我疼女儿，然后就觉得我一定会怎么样，真的都想错了，绝对不会。但是如果今天是他是哭哭啼啼的，嗯，他非常不甘愿，然后被了什么样其他的因素逼着他一定要去，那完了，我一定过不了关，是我一定会非常难过，我一定非常舍不得。对，所以我的态度其实有一部分也是自私的，说如果你心甘情愿去，我才能够处理我自己的情绪，真的是这样。那后来他还算高高兴兴去，我就觉得包括。有一段时间这样，我就从这一段时间呢，我经常一个人自己在台北，我也就觉得说 ，OK， 我想到说他在德国一切都还他自己高高兴兴，我就觉得比较容易可以接受。其实这个真的是伟大的父爱，我觉得就是只要你开心，爸爸就开心。嗯，可是其实我到现在都还不知道他到底他觉得我做哪个决定会比较好，我到现在都不知道，问不出来。其实是你做了决定就好，对，我真的不是这样思考的。嗯，其实奇瑞，你知道老师有很多的作品都是在你的钢琴声中完成的，练琴声中练琴声中完成，没有错。我们身为读者看到的老师的一些文章，然后有时候就说我在女儿的练琴声中写了什么什么什么，对。老师他也都可以边写，假如我说我有时候练琴很夸张，不想练的时候就弹一个音，然后就停下来在干嘛，他会停下来说你到底有没有要练，就是他到底他我不知道，他明明在工作啊，电脑打字声都不会停下来，可是就说你到底有没有要练，就他的打字声比我练琴声还多。老师可以一心多用，应该说我的练琴在他的打字声之中。没有没有，那这个这样都对我伤害太大，人家就认为我稿子都乱写，都没有用心在写。有一些稿子可以这样写，嗯，有一些真的不行，有一些我写稿我就完全听不到他的练琴的声音。但很诚实的说了，因为像我们做的这样的工作，有些很诚实的说，例如说新闻评论的工作的稿子不太需要花那么大的力气，因为讲来讲去就那么几件事情。是是是。那当然这也是最大的挫折感，因为我们新闻我们会看到我们需要评论的，台湾会出的问题反反复复就那样。说老实话，在那种写那样的稿子的时候，是，他练琴的任何东西都会干扰我。因为我的心不在那个工作上面，对，所以那时候我就很希望，哎，你可不可以练得像样一点，给我一个背景音乐，让我可以很舒服的工作。你怎么会弹两个音就给我停在那里？哎，你要知道，这我们都听过那种笑话，就是说晚上楼上传来那个一只鞋掉下来，然后楼下那个人后来就再也睡不着，因为他在等第二只鞋掉下来的那个。最讨厌就是那种。弹一个乐曲，弹一个音乐，然后弹到一半，而且还不是结束在对的和弦上面，那个时候我就一定会出声音。我说在这干什么？会妨碍到我。我很好奇，你小时候的床边故事都是老师讲音乐的事吗？或者是不因为老师写的乐评写得这么好，小时候床边故事不是这个？他床边的故事有很好笑，比方说有一本书是什么？什么可以怎样把小孩举起来？对对对，那我忘记了那个，反正就是那样，类似那种也是非常无聊的东西。然后我记得《西游记》，他有给我念，然后我叫他念了，我觉得我想象中是两，我的记忆中是两个月才念完，每天没有念完啊，就是每天会讲，根本念不完，每天讲一小段《西游记》给他听，就床边就放一本《西游记》。我只记得有一次他，我第一次知道他小时候学小提琴，对，那次我们聊到半夜一点多，因为他就一直问我说：“那你的？”小提琴老师是这样，最后我们就被骂说为什么还不睡觉？那就那一次，我记得其实就是那一次之后我才开始想学小提琴。那次之前我连小提琴几条弦上面有弦我都不知道，就是那种什么，他就告诉我有四条弦，然后什么什么什么那种。然后后来我就去学小提琴。奇瑞现在走上音乐家的路，杨照老师希望他继续下去吗？因为其实学音乐或是走上演奏这条路其实是非常非常辛苦的。我只希望他。一直都弄清楚他自己在做什么，
所以他要不要走演奏的这条路，我能够做的，我能够做的，我的帮忙，我一直都是这样认定。第一件事情是，我不希望他傻傻的受到别人的影响，或者是看到人家舞台前面最风光的那一面，对，然后你就觉得这就是我要的，或者是说别人告诉他说，那啊你很有天分，你就应该走这条路。我不希望他是因为任何这种外围的因素，所以我会一直提醒他说，就我认识，就我知道走音乐这条路，你应该知道什么什么什么这些什么。这是我第一个我可以帮他的。第二个是说，如果他知道了这些，他还认为说他要走这条路，那我们当然做父亲的，就是我对音乐有一些认识，我对于音乐这个行业，我有一些我的认知跟理解，我能够帮的，我就尽量帮忙。是，好，今天真的非常谢谢两位来到节目当中跟我们聊天，谢谢，谢谢慧玲，谢谢。